小孙，你现在就嫌我沉了。可是小时候，都是我拉着你四处走的。什么小时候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嗯，你小的时候，好淘气啊！还有你差点被淹死了，还好我聪明，我一把抓住岸边的水草。 把你拽了上来，小四，你知道吗？你多沉啊，小四。喂，你看清楚，我不是小四。哦，你是大乐。 我知道，我的名字是你给我起的。对。可是，我也给你缝袜子了呀。我不要袜子。不要袜子，你想要什么？ 我还没想好。总之，我不要这种一看就是姐姐送给弟弟的东西。可是，你是我的弟弟啊，我还要送给你东西，那不都是姐姐送给弟弟的吗？你以后能不能不要再叫我弟弟了，子渊？ 我喜欢你，我也要你喜欢我。